ကျွန်တော်တို့ကလည်းဒီကနေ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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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ကျွန်တော်တို့က
朋友，你要不能给他的，我也也是一枪。哎，你妈的，他妈的！干嘛？你是我的五万天牛女，加上你五万，有点，啥东西？我一百开的，那是啥的钱？都带你那一块牛五万，到那边不划算的。